是这里跟那里没有校准。现在我们把这里的那个线跟标移位的情况把它还原回来，可以看到这里有很多的线，过去到现在有一点乱了，所以看起来这条路上来来回回的状态的这些车流啦、人啦、心思啦、意识都不是很平静的，很紧张、紧绷的。对，这个在地球这里跟上面的你的比较差很多的。今天来做一个把它重新校准，不是只有一个人需要重新校准，是一个空间一片土地都需要重新校准，这片土地它才会有它最高的能量。校准的工作很细微、很复杂，因为有四面八方是一个很立体的、很多的线路。我们会从中心点开始做校准，因为校准的中心点，其他就非常容易能够自动的靠拢，自动的去整顿所以中心点开